这是一家闹鬼的养老院，每隔几年就会传出一次闹鬼的传闻，而这次正好被护士小美碰到。这天夜里，值夜班的小美去上厕所，路过一个房间时，忽然听到里面传来奇怪的声音。好奇心驱使下，小美透过锁眼往屋子里看，里面的场景直接吓得她抱头尖叫。正是因为这一眼，害得她掉入了万劫不复的深渊。第二天一大早，小美就来到了警局。警员江天是她的初中同学，他把昨晚发生的事情都说了出来。他透过锁眼看到的，竟然是一个黑影抱着一条人腿在跳舞。小美当时吓坏了，赶紧叫来值班室的老孙查看情况，但老孙什么也没发现，那个房间的门锁得好好的，没人进去过。小美更害怕了，这让她想起了养老院闹鬼的传闻。她跟院领导反映了这个情况，但没人相信她。她恳求江天去调查一下，看是不是真的有鬼，说着说着还哭了起来。江天不相信鬼怪的说法，但为了让女同学安心，还是同意去一趟。下午，江天带着李云来到了养老院，为了不引起恐慌，他们以调查盗窃案的名义进入了养老院。据办公室的马主任介绍，这栋房子快80年了，而养老院也有近20多年的历史。因为房子很老，阴气重，所以总是有闹鬼的传闻。其实并没有什么事。路过一间房的时候，江天故意停了下来，这正是小美说的那间，他提出想进去看看。马主任有些犹豫，他解释，这间房以前着过火，现在就是一间废旧仓库。江天坚持要看，无奈之下，马主任只好去找老孙拿钥匙。这间仓库看起来并没有特别的东西，桌上有很厚的灰尘，应该很久没人来过。江天发现里面有一道封死的门，一问才知道，以前这间房跟隔壁是连通的，做了仓库后又封死了。江天提出还想去隔壁房间看看，马主任有点不耐烦，但还是让老孙打开了门。谁知刚一进去，李云就直接晕了过去。原来这里存放的都是人体标本。院长给李云做了一下针灸，他很快就醒了过来。原来他对福尔马林过敏，闻到那个味道就容易晕倒。这个姓廖的院长特别热情，吩咐食堂做几个好菜留他们吃饭。江天旁敲侧击地问起了闹鬼的事情，院长笑哈哈地回应，这个东西信则有，不信则无，不做亏心事，不怕鬼敲门，自己是唯物主义者，反正他是不信的，这都是那些没事的老太太瞎编出来的，当不得真。李云又问起了那些标本的来源，院长表示很无奈，那都是医学院留在这里的，他们一直不处理，养老院也没办法，只能先放着。那间房平时也没人进去，江天还是觉得应该仔细看看那间房，于是独自过去了。而李云在院长办公室里发现了一些有趣的东西，据院长介绍，这些小人雕塑都是他自己做的，材料也很普通，就是石膏、骨粉，再加点水。李云对这个小东西特别感兴趣，临走的时候，院长大方地送了他一个。刚出门，一个老太太发疯似的冲了过来，嘴里不停喊着救命，然后又说自己什么也没看到，不要带她走。院长赶紧让人把老太太拉走，然后解释，老太太的儿女只管交钱，从不来看她，所以就精神不正常了。离开养老院后，江天和李云分析了一下调查结果，他们不相信闹鬼的传闻，但这家养老院确实透着一些古怪，比如那个老太太为什么会喊救命，难道真的见到了脏东西吗？又或者是被人威胁？而马主任好像是在刻意隐瞒一些事情，说话总是说半句。还有那个老孙在开标本室门的时候，一下子就在几十把钥匙中找到了正确的那一把，这有点奇怪。院长说过，那间标本室很少有人去。江天也发现了一些疑点，那间标本室看上去比仓库要干净很多，很明显经常有人进去，并不像院长所说的那样，而且他觉得这个院长似乎太热情了一点。李云并不赞同他的说法，他觉得院长是个好人，说着还让江天拿出那个小人雕塑把玩。这时江天才注意到雕塑的底部有几个字母和数字，数字很容易看出是日期，但字母又是什么意思？ ZHT， 哎，是他的名字吧，应该是春天。养老院今晚又是小美值夜班，半夜的时候天下起了大雨，在去给老人送药的路上，一个穿雨衣的人忽然在眼前闪过，小美壮着胆子跟了上去，一直跟到了那间仓库门口。虽然心里很害怕，但小美并没有退缩，或许闹鬼的谜团就要解开了。她又偷偷从锁眼往里看，
没想到真的让他发现了了不得的秘密。他赶紧拿出手机给江天发信息，只是他不知道危险已经来临，一双手从背后死死地勒住他的脖子，挣扎几下之后他就没了动静，但那条没编完的短信还是发了出去。警局内，江天收到短信后感觉很奇怪，于是直接回拨了电话，但对方无人接听。紧接着他又收到一条短信，这次的内容更奇怪，对不起，发错了。江天猜测小美可能出事了，于是让李云赶紧去养老院看看情况，他自己先去跟队长开会。李云经验丰富，并没有惊动养老院的人，翻过铁门后直接跑到了那间仓库门口，透过锁眼一看，里面有一个穿雨衣的人站在吊死的小美身前，太恐怖了，李云被吓得叫出了声。正在此时，楼道里出现了另一个人的身影，原来是马主任。经过马主任这一打断，李云已经回过神来，他立即把仓库门踹开，可里面竟然什么都没有，这怎么可能？他亲眼见到一个雨衣人和小美，不可能是幻觉，不管怎么样必须尽快找到小美。李云要求马主任发动养老院的员工找人，但马主任却不同意，这里住的都是老人，很多都有心脏病高血压，不能把动静闹大，出了事谁也负不起责。无奈之下，李云只好一个人悄悄寻找。忽然他看到楼下有个雨衣人，走过去一看才知道是门卫老孙。老孙一句话也没说，抬手指向了李云身后的大树，小美的尸体正诡异地挂在树上。警方很快封锁了现场，在那间标本室和仓库的隔断门上，江天发现一节被剪断的电线，一看就是新的，这个东西出现在这里非常蹊跷。与此同时，有警员发现标本室的窗户外面就是屋顶，江天猜测凶手应该就是从这里将尸体扔到树上的，可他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李云突然想到，可能是凶手发现他的到来，慌乱之下才这么处理尸体，但自己明明看到小美是在仓库的，为什么仓库一点痕迹都没有？回到警局后，江天将现场的情况汇报给了犯队，小美是被人勒死的，他的手机目前也不知去向，从他给自己发的短信来看，小美一定是发现了什么秘密，他应该是被杀人灭口。江天查过资料，这家养老院并不是第一次出事，在1991年的时候，有一个叫董平的护士神秘失踪，至今仍未破案。江天认为这两起案件可能有所关联，可以并案侦查。随后江天查看了董平案件的卷宗，发现一个特别有意思的线索，养老院的门卫老孙竟然是董平的未婚夫。更让人意外的是，老孙以前是一个大学讲师，董平失踪后他就辞职去当了养老院的门卫。哦，天哪，这人太怪了吧，放着好好的大学老师不去当，是当临时工。正在此时，江天接到一个电话，小美的手机找到了。据找到手机的护士介绍，手机是在护士长甘红的桌子底下发现的，难道这个甘红就是凶手吗？警方立即将甘红带回了警局，不过他有人证，昨晚他跟老孙在一起，自己的邻居也可以作证，这让警方很意外。随后老孙也被带回了警局，他承认自己跟甘红已经交往2年了，但并没有公开，因为自己只是个门卫，而甘红是护士长，他不想影响甘红的事业。案发那天，他大概3点钟从甘红家回到养老院，然后就碰到了李云，并发现了小美的尸体。江天问起了董平的事，老孙也没有隐瞒，当年他跟董平已经准备结婚了，但他突然失踪，为了查清真相，老孙辞掉了大学讲师的工作，当起了门卫。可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依然没有找到董平的任何线索。根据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老孙和甘红都不是凶手，但小美的手机为什么会出现在甘红的桌子底下？难道是有人栽赃嫁祸吗？江天认为，杀害小美的凶手肯定就藏在养老院，他和李云再次到养老院调查，遗憾的是并没有查到任何有用的线索。这个地方处处透着诡异，但就是找不到问题的关键所在。回去的路上，李云突然发现钥匙忘在了养老院，于是又返回去拿。第二天早上，江天接到犯队的电话，李云昨晚在养老院被人打晕，目前正在医院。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消息，马主任自杀了，他留下的遗书上说，小美和董平都是他杀的，而李云也是他打的。江天立即赶往医院，幸运的是李云只是轻微的脑震荡，江天顿时松了一口气。下午的时候，他去给李云办出院手续，由于太着急，差点碰到一个拿着人骨模型的医生，没想到这一碰，
让他发现了一个令人头皮发麻的秘密。为了验证自己的猜测，江天一个人来到了养老院。在那间破旧仓库里，他终于找到了真相。此刻他已明白，马主任或许只是一只可怜的替罪羊。没过多久，警方就封锁了养老院，而廖院长也被请了过来。江天没有解释，只是让院长看一下锁眼。院长看后吓了一大跳，里面竟然是早已死去的马主任。江天推开门，里面什么都没有。廖院长，这就是在养老院里闹了十几年的鬼魂，不知道是什么意思吧？出来吧。只见假扮马主任的李云从标本室走了出来，见人都到齐，江天终于将自己发现的真相说了出来。养老院里从来都没有鬼，只有一个非常聪明的凶手，他一直利用医生用的内窥镜迷惑别人。他将内窥镜的一头插在仓库门的锁孔上，另外有摄像头的一头通过隔断门的锁孔连接标本室，外人只要通过仓库门锁就能看到标本室发生的一切，就跟做胃镜时一样。小美被杀的那晚，李云通过锁眼看到的情景都是在隔壁发生的，所以仓库里面什么都没有，但凶手还是留下了破绽。那晚李云的出现其实是个意外，他一声尖叫吓到了凶手，所以他迅速抽回内窥镜，可由于太着急，镜头卡住了，情急之下他干脆剪断了那根线，但镜头刚好就掉在了地上。事后他回到仓库拿走了地上的镜头，却忽略了卡在锁眼里的线，正是这根线让江天猜到了这个近乎完美的作案方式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案发那晚马主任是跟李云在一起的，所以他不可能是凶手，那么凶手就只剩下一个人，医术高明的廖院长。太荒谬了你们，我为什么要这样做呀？江天早就猜到院长会狡辩，他已经找院里的老人调查过，养老院所有的闹鬼传言都是从院长这里传出去的，而他的目的就是不希望养老院被拆迁，因为一旦拆迁，他犯下的所有罪孽都会曝光，所以每次有人想买下这里的地皮，就会传出闹鬼的传言。比如这一次，就是有人要买下这里，于是院长又自导自演了一次闹鬼，正好就被小美看见。原本一切都很顺利，只是没想到会有警察参与调查。警官同志，你说话是要有证据的呀。证据当然有。只见江天拿出了院长送给李云的雕塑，他一直以为底部的字母是名字，直到在医院看到那具人骨模型，上面也有一样的字母。他问过医生， CHE 是人体大腿骨的拉丁文缩写，经过检测，这个雕塑上还有人骨中特有的蛋白，也就是说院长一直在用人骨做雕塑。李云吓了一跳，这个雕塑他非常喜欢，还把玩了好多次，他大骂院长是个变态。院长此时也不装了，只有这样的东西才是真正的艺术品，才有价值。随后廖院长被带回了警局，原本警方以为那些雕塑用的人骨都是护士董平的，没想到院长又交代了另一宗杀人案，他杀的第一个人竟然是他的初恋女友，女友想出国他不准，于是两人就吵了起来，最后他失手把女友给杀死了。那时候正好赶上养老院翻修，于是他就找机会把尸体砌进了墙里，后来他自己放了一把火，那个办公室就改成了仓库，他到处散播谣言说那间仓库闹鬼，于是就没几个人敢进去了。过了几年，廖院长心血来潮，喜欢上了做雕塑，于是他就想干脆把女友的骨头做成雕塑，那就可以永远陪着自己了。从那时候起，他的办公室里就多了很多小人雕塑，只是没想到护士董平无意间在仓库里发现了剩余的人骨，他第一时间找院长汇报，殊不知眼前这个男人是个杀人魔鬼。后来董平就失踪了，院长的办公室里又多了很多小人雕塑，之后的十几年一直风平浪静，院长利用闹鬼传闻吓跑了很多商人，而小美则是被马主任杀死的，都怪他好奇心太重。那天他跟踪的雨衣人就是院长，他从锁眼里看到院长在布置闹鬼的东西，刚好被马主任发现，而马主任之所以帮院长杀人，只是因为他喜欢院长，愿意为他做任何事情。这个女人也是个疯子，那天李云回去拿钥匙，马主任以为他发现了院长的秘密，所以就拍了他一砖头，原本马主任是想直接把他杀死的，却被院长阻止了，杀了警察事情就闹大了。
他那时候还心存侥幸，认为警察查不到他，最多把马主任推出去当替死鬼。只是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他这样穷凶极恶的杀人犯迟早是要被抓的。交代完一切，廖院长选择了咬舌自尽。他并不是为了赎罪，恰恰是为了逃避法律的惩罚。只是就这样死了，真是太便宜他了。人一旦撒了一个谎，往往就需要用更多的谎言去掩盖，这样最容易铸成大错。因为曾经犯下的一个大错，廖院长被困在养老院一辈子，甚至接二连三地犯下一个又一个不可饶恕的大错，害了几条无辜的生命，真的很不应该。女人千万不要独自走夜路，不然后悔都来不及。深夜，这个女人经过一处废宅，突然感到内急，见四下无人，便找了一个隐蔽的地方准备就地解决。谁知刚蹲下，就听到一阵奇怪的声音传来。女人胆子真大，竟然还要出去一探究竟。这下好了，只见不远处绑着一个人形的东西，像鬼一样。女人吓得惊声尖叫，当场就尿了。两天后，一对父子砍柴时发现一具女尸，王队立即带人赶到了现场。女尸死状极惨，衣服全被撕成了布条状，生前应该遭受过凌辱，脖梗上有明显的伤痕，警方初步判断是被掐死的。而且凶手很变态，竟然拿走了死者的贴身衣物。发现尸体的是这个孩子，他跟父亲一起砍柴，回家的时候发现路边有一个袋子，刚走过去就看见一个没穿衣服的女人躺在树丛里一动不动。他以为女人是睡着了，直到父亲过来才察觉不对劲。王队拿起袋子里外都看了一遍，上面有一个号码，暂时不知道代表什么意思。袋子底部还有一些米糠，可以确定这是一个装饲料的袋子。找到袋子的来源，或许对破案会有帮助，不过当务之急还是查清死者是谁。正当王队准备到周边村庄调查时，一个围观群众找上了他。死的那个女人好像是隔壁村葛二蛋的老婆，他只见过一次，所以不太确定。葛二蛋在隔壁村开了一个炼油的小作坊，王队很快就找到了他。此时的葛二蛋正在牌桌上大杀四方。你们什么人啊？警察？警察？警察找我什么事儿？哎，你们是不是搞错了？没错，找的就是你。走吧。经过葛二蛋辨认，确认被害的女人就是他老婆张宇。除了有些慌张，这个男人并没有表现出悲伤的情绪。据葛二蛋回忆，张宇是前天晚上离家的，他以为是回娘家了，被问到夫妻关系好不好，二蛋忽然变得慌张，说话含含糊糊。关系还可以啊。还可以？你是不是和他吵过架？吵架？吵什么架？二蛋死不承认，说自己和张宇的关系一直很好，但警方早就找到了证据，在他家里发现了很多被撕碎的女士衣服，都是张宇的，而且张宇的照片都被刀片划烂了。邻居大妈也证实，案发那晚他们夫妻爆发过激烈争吵。有了这些证据，葛二蛋的谎言不攻自破。据他交代，那天晚上张宇打扮的花枝招展要出门，说是要去加夜班，二蛋一把拦住了他。其实他早就听老婆同事小花说过，工厂根本不用加夜班，张宇之所以这么晚出去是为了去歌厅唱歌，根本不是干正经事。见二蛋阻拦，张宇大发脾气，一把甩开他的手，直接冲了出去，嘴里还不停地骂二蛋是个窝囊废，整天就知道打牌。这就是事情的全部经过。两人确实吵了架，但最后张宇去了哪里，葛二蛋也不知道。而他一开始撒谎，就是怕警察怀疑他。按葛二蛋所说，张宇那晚是骑自行车出门的，但在案发现场并没有发现自行车。不久后，警方在离案发地很远的地方找到一辆自行车，经过辨认是张宇的。这就奇怪了，凶手为什么要把车扔这么远呢？另一边，警花阿宝找到了张宇同事小花，从他这了解到，他们工厂确实不用加夜班。八卦是女人的天性，还没等阿宝开口问，小花就把他知道的说了出来。工厂老板马亮其实是张宇的前男友，靠着这个关系，张宇平时在工厂都不用怎么做事，但工资照样拿，两人一有空就去歌厅唱歌，听说老板的歌唱得很好。而这一切葛二蛋都知道，他们夫妻还因此吵过好几架。不止如此，听张宇说，葛二蛋的身体不好，生不了孩子，所以心里有些变态。照这样来看，葛二蛋确实有杀害张宇的动机。我怎么可能去杀我自己的老婆吗？这有什么不可能的？
你不是说这个人不要脸啊？你恨死他了吗？他不承认杀人，但也说不清案发时的去向。王队吓唬的，如果他无法自证清白，那他就是凶手。无奈之下，葛二蛋只好说了实话。那天晚上他去了一家药店，表面是药店，其实那里面藏着一个贩毒窝点，二蛋经常去那里消费。得到这条线索，王队直接带人捣毁了贩毒窝点，最终证实葛二蛋并没有说谎，他的杀人嫌疑被排除，案件的调查又回到了原点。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张宇当晚应该是去见了老板马亮，难道他才是凶手？警方刚准备去找马亮，一个高中女孩突然到警局报案，昨晚她差点被人侵犯。事情是这样的，昨天晚自习后，她独自骑车回家，经过一片竹林的时候，车子突然骑不动了，回头一看，竟有一个头戴丝袜的男人死死拉住自行车。女孩刚想尖叫，男人就捂住她的嘴巴拖进了竹林里。幸运的是，有几个同学经过，吓跑了男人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从女孩口中得知，那个男人大概40多岁，浑身酒气。随后警方在事发的竹林找到了一个编织袋，跟张宇被杀现场的一模一样，看来凶手是同一个人。王队决定先找到马亮，目前他的嫌疑最大，可谁也没想到马亮竟然消失了，工厂和家里都没人，难道是畏罪潜逃了？最后还是在一家酒店找到了马亮。面对警方的审问，马亮承认案发那晚他确实约了张宇唱歌，可左等右等都没等到他。后来他遇到了一个叫小美的陪酒小姐，两人唱了个通宵。后来他得知张宇死了，怕警察找他麻烦，于是就躲了起来，准备等风头过了再回去。根据马亮提供的信息，警方找到了小美，人如其名，确实是长得漂亮。小美可以证明马亮并没有说谎，他没有杀人嫌疑。不过阿宝却意外发现小美用的钱包竟然是死者张宇的，这就有意思了，难道是小美和马亮合伙杀了张宇？听到自己被怀疑，小美立马说出了实情，钱包是她的一个追求者送的，那个人叫三哥，是一个扒窃团伙的小头目，他还说要送自己一辆自行车，可惜链条断了，他就直接扔到树林里去了。这是一条重要线索，三哥口中的自行车很可能就是张宇的，他有很大杀人嫌疑。阿宝让小美立即打电话给三哥，把他骗出来，谁知小美竟说没有三哥电话，甚至连他真名都不知道，只知道他们经常在车站那边偷旅客的东西，线索太少，想要找到三哥不知得到什么时候。王队决定派几个人在车站蹲守，一见到三哥立即抓捕，同时还要去调查饲料袋的来源，本地的饲料厂不多，只要找到饲料袋的来源，或许就能找到凶手。皇天不负有心人，经过几天的排查，警方总算找到一家符合条件的饲料厂。据老板所说，这种饲料袋是他工厂独有的，每个袋子上都有编号，而编号则代表着饲料销售的区域。王队拿出案发现场的饲料袋编号，老板很肯定地说，那批饲料都卖给了清水镇的老薛。然而老薛却告诉王队，装饲料的袋子早就卖掉了，买家叫李芳，在隔壁村开了一个饲料小作坊。得到这条线索，王队又马不停蹄地赶往隔壁村，可遗憾的是，李芳说袋子早就被偷了，那天他买完袋子后就绑在了摩托车后面，后来他去买东西，摩托车就停在店门口，谁知一转头车和袋子都不见了。当时他还报了案，可派出所却一直都没有找到偷车贼。三哥是扒窃团伙的小头目，而李芳的车刚好被偷，看来找到三哥迫在眉睫。另一边，阿宝终于在车站蹲到了三个团伙，这几人在车站又干了一票，收获颇丰。正当他们在按摩店享受的时候，阿宝带人闯了进去，警方在死者张宇的自行车上采集到了几组指纹，经过比对，其中一组跟三哥的指纹匹配，他有很大的杀人嫌疑。王队推测三哥可能是抢劫之后见色起意，事后为了掩盖罪行杀人抛尸。审讯室内，三哥矢口否认抢劫杀人，钱包和自行车都是他捡的，后来听说有人死了，为了避免麻烦上身，他就把自行车给扔了。王队当然不信，为了洗清自己的杀人嫌疑，三哥只好交代，案发那晚他们设计偷了一个女司机的财物，随后他交代了详细的作案过程以及女司机的车牌号。根据他提供的线索，警方找到了受害的女司机，证实三哥没有说谎，他的杀人嫌疑被排除。不过他偷盗他人财物也够坐几年牢了，一连排除3个嫌疑人，却没有找到凶手的任何线索，这让王队很恼火。
正当他苦思冥想下一步调查方向时，一个小女孩即将遭遇不幸，父母不在家的时候千万不要给陌生人开门。这个小女孩听到有人敲门，想都没想就开了门。我找你屋头的大人，他们在不在？都不在，出去了。哦，我晓得了。他们都出去了。确认屋里没有别人，男人闯进去关上了大门。所幸邻居听到动静，出声吓走了男人。在女孩的帮助下，警方画出了匪徒的画像。这是一个40岁左右的男人，体型微胖。小女孩还说，男人身上有一股很重的酒味。王队猛然意识到，这个男人或许就是警方一直寻找的凶手。看着画像，王队觉得有点眼熟，好像在哪见过，但一时又想不起来。通过走访调查，警方很快就查到了男人的身份。男人是个瘸子，大家都叫他猪瘸子。猪瘸子不是本村人，在村里租房住，他在这里很出名，因为他经常耍流氓。因为这个，他还被当地派出所刑拘过。从派出所了解到，朱瘸子本名朱光耀。王队猛然想起，朱光耀正是葛二蛋的牌友。调查葛二蛋的时候，王队跟他打过照面，那个人看上去憨厚老实，没想到会是个杀人犯。不过奇怪的是，当时见他的时候并不是瘸子，看来他很会伪装。锁定了朱瘸子的嫌疑后，警方很快找到了他的常住地址。据邻居所说，朱瘸子出去好几天了。在他家里，王队找到了一大摞饲料袋，跟张宇被害现场的属于同一个批次。在屋后还找到一辆摩托车，正是李芳丢失的那一台。可以确定，偷走李芳摩托车的就是朱瘸子。更振奋人心的是，阿宝在他的床上发现了张宇的贴身衣物，种种迹象表明朱瘸子就是杀害张宇的凶手。王队立即部署抓捕工作，但警方一连蹲守几天也没见朱瘸子回家，各大路口也没见他出逃。难道这个朱瘸子早就跑了吗？正在此时，王队收到百公里外一个派出所的消息，辖区发生了一起入室抢劫案，劫匪很像朱瘸子，被害人是这位大姐。昨晚一个男人突然闯入他家，不仅劫财还劫了色。经过打劫辨认，劫匪正是朱瘸子。朱瘸子临走之前还威胁大姐，让他今天把10000块钱放在废弃剧院的角落，否则就杀了他。这个朱瘸子还真是肆无忌惮。不过这样事情就简单了，只要蹲守在剧院附近就一定能带到他。根据王队的指示，大姐将10000块现金放在了指定的地方。到了晚上，果然有个人鬼鬼祟祟地出现在剧院门口，但他并没有去拿钱，因为天太暗，无法确定那人就是朱瘸子。王队并没有下令抓人，其实那人就是朱瘸子，他担心大姐报警，所以并没有立即行动。隔天他又来了，确定附近没有埋伏，他立即取走了现金。可惜他小看了警察，看到有人拿走了钱，王队立即下令抓人。然而令人意外的是，朱瘸子竟在重重围捕之下逃脱了。王队一路狂追，在一个废弃的宅院里意外发现了一个被绑的女人，警员们都震惊了，女人衣衫破碎，只剩下一口气。与此同时，朱瘸子逃跑时慌不择路，弄出了很大的响声，刚好被王队听到。最终朱瘸子被顺利逮捕。审讯室内，朱瘸子承认所有侵犯偷窃的罪行，但拒不承认杀害张宇，也不承认抢劫绑架的罪行。王队懒得跟他废话，摆出了一件又一件证据，在张宇体内发现的体液跟朱瘸子 DNA 完全吻合，再加上他家里发现的女士内衣，还有自行车上的指纹也匹配，更有几名受害者的指认，一个个都是铁证。朱瘸子无从狡辩，承认是他杀了张宇，而且那个五花大绑的女人也是他绑的，女人是他暗恋的对象，可惜一直对他不冷不热。他一狠心就把人囚禁在山里的废物。案发那晚，他骑着摩托车准备去虐待绑架的女人，没想到碰到神色慌张的张宇。因为他经常跟葛二蛋打牌，跟张宇也比较熟，而见到朱瘸子，张宇也算是抓到了救命稻草。吓死我了，我的腿都快软了。啥子事把你吓成这样子了？我看到一个女娃被绑在一个老房子里头，我还以为从哪鬼了呢。张宇拉着朱瘸子想要一起去报警，朱瘸子假装答应，然后趁张宇转身的时候瞬间就制服了他。曲曲折折，这起案子终于破了，除了死刑，朱瘸子没有别的好下场。社会险恶，人心难测，我们唯一能做的
就是时刻保持警醒，注意保护自己，尤其是女孩子，千万不要给陌生人开门，也不要独自走夜路，防范于未然比什么都好。男人名叫胡洛，表面上是这栋大别墅新来的园丁，专门负责救活这株要死不活的茶树，但其实他还有另一个神秘身份。别墅很大，住着一个少爷，一个管家，还有三个佣人。很奇怪，偌大的一栋豪宅竟然没有女主人。原来在一年前，这里的女主人小雪莫名失踪了，是死是活一直没有消息，而且自那以后，这栋豪宅就变得十分诡异。首先，这里的大小事务都由管家潘姨做主，连少爷都不能插手。潘姨规定，每晚所有人必须11点前睡觉，每日三餐必须准点吃，迟到了就没得吃。不管白天还是晚上，屋子里所有的窗帘都必须拉上。最诡异的是，每到月圆之夜，别墅里总会出现奇怪的脚步声，十分吓人。少爷名叫罗杰，原本是个普通人家的孩子，自从娶了小雪，就一步登天，继承了岳父家的所有财产，包括公司和别墅。罗杰因此成了本地有名的富豪。只是很奇怪，妻子小雪失踪后，罗杰并没有着急寻找。更奇怪的是，潘姨虽然嘴里喊着少爷，但眼神中似乎隐藏着一股恨意。从女佣口中得知，那棵茶树是小雪以前的最爱。说来也奇怪，自从她失踪后，茶树也变得半死不活。小雪是潘姨一手带大的，她一直在等小雪回家，所以才请胡洛过来把茶树救活。女佣还告诉胡洛，别墅里有两间房千万不要进，一间是少爷的书房，另一间则是小雪之前的闺房，潘姨每天都打扫，还不许任何人进去，少爷也不行。胡洛隐约觉得那两个奇怪的房间应该都隐藏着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，他还想问更多，谁知潘姨突然走出来骂走了女佣。他还警告胡洛别问太多与自己无关的问题，然而胡洛并不死心。到了晚上，他违规拉开了窗帘，没想到意外看到一个白衣女人离开了别墅，他敢肯定那绝不是别墅的女佣。胡洛若有所思，似乎在猜测女人的身份。另一边，潘姨突然来到了罗杰的书房，说怀疑小雪回来过，原来她今天收拾小雪房间的时候发现东西被动过，除了她没人能进那个房间，除非是小雪。不止如此，每个月圆之夜楼梯间都会有脚步声，肯定也是小雪回来了。罗杰很不耐烦，潘姨不是第一次跟他说这些，他断定潘姨是太思念小雪产生了幻觉，再这样下去估计会变成神经病，让他以后不要再胡思乱想。潘姨很不服气，但罗杰毕竟是家里的主人，他只能先离开。第二天，胡洛又想找女佣了解些情况，可还没开口，一个醉醺醺的男人就闯进了别墅，他一来就指使女佣给他做饭吃。原来他是潘姨的弟弟潘明，据女佣所说，小雪在的时候潘明只是偶尔来住几天，可自从小雪失踪，他就把别墅当成了自己家一样，不仅来去自如，还随意指挥佣人服侍他。迫于管家弟弟的身份，大家也只能听话照办，而这些小事少爷一般都是不管的。经过胡洛两个多星期的悉心照料，茶树又有了生机，罗杰对此非常满意。然而接下来他说的一番话却吓坏了胡洛。如果你在月圆之夜听到古怪的声音，不要去管它，继续睡觉就可以。什么？照我说的话做，明白吗？胡洛感觉莫名其妙，不过也没多问，他有些怀疑别墅这些奇怪的现象是不是跟失踪的小雪有关。两人并没有发现潘姨正在少爷的书房偷偷盯着他们，而潘明则在撬保险柜。从一开始，潘姨就认为小雪不是失踪，而是被罗杰杀了，可惜一直没找到证据。而他要找的关键证据是一条钻石项链，那是小雪家传的，价值200多万，小雪失踪前就一直戴着。潘姨认为项链肯定被罗杰锁进了保险柜里，为了打开保险柜，潘姨特地花钱让弟弟去学开锁技巧，可惜这小子不靠谱，钱花了不少，本事却愣是没学会一点，这次开锁又失败了。不过潘姨并没有放弃，而是让潘明跟踪罗杰，揪出他的狐狸尾巴。转眼又过了一个星期，茶树的情况越来越好，潘姨非常满意。这个时候，胡洛却说出了一个奇怪的猜测，茶树本身没有生病，之所以出问题，应该是曾经被人挖出来重新栽种过。不过潘姨并不相信，他一直都住在别墅里，如果茶树被移动，他不可能不知道。晚上，潘明又来到了别墅，他满脸是伤，潘姨一看就知道弟弟又去赌博了，他恨铁不成钢，
但潘明却一点都不在乎，声称只要坐实了罗杰杀人的罪名，这个家的财产势必就都是潘姨的了，到时候钱就会多得花不完。我要指证他，并不是为了他的钱。这一切都被胡洛听了过去。今晚又是圆月，到了半夜，楼梯间果然传来紧凑的脚步声。胡洛好奇，想出去看看，可一想起罗杰的嘱托，又打消了念头。早上，胡洛刚穿好衣服，就看见一个白衣女人走出别墅。他敢确定，这就是他刚来时看到的那个女人。会是谁呢？胡洛本想追出去看个究竟，然而这个时候，屋内却传来一声声怒吼。原来是潘姨在报纸上看到罗杰和另一个女人公然在一起。罗杰，我一直都知道你偷偷的带这个女人回来，但是我一直都视若无睹，只是不想把事情闹大，没有想到你竟然这样过分。胡洛终于知道，他之前看到的神秘女人就是罗杰的女友。对于潘姨的指责，罗杰并没有一丝一毫的羞愧。小雪已经失踪一年，生死未卜，就算他再婚也并不过分。潘姨无比愤怒，她一直把小雪当成亲生女儿，只要一天没找到小雪，罗杰就永远不能做出出格的事情。不过她怎么也没想到，罗杰第二天就把女友小芝带回了家。你会不得了死的，你会不得了死的。潘姨用最恶毒的语言诅咒罗杰，可她并不在乎，在此之前她已经找关系办好了离婚手续。从法律意义上来讲，她跟失踪的小雪已经解除婚姻关系，现在他要娶小智为妻，可在潘姨眼中，这就是对小雪的背叛。他越发认为，就是罗杰杀死了小雪。没过多久，罗杰就跟小智结婚了。潘姨有心阻拦，但说到底，罗杰才是这个家的主人。不过他并没有打算就此罢休。罗杰不在的时候，潘姨总是用各种手段刁难小智，尤其是那些稀奇古怪的规矩，他要求小智一条不落的严格遵守。小智初来乍到，对这个霸道的管家生不出反抗之心，好在胡洛时不时帮他。住进别墅之后，小芝也渐渐发现了别墅的一些古怪，特别是潘姨总是一个人躲在小雪的房间里，表情眼神都非常可怕。小芝瞬间有了一些不好的猜测，他忍不住跟罗杰说，小雪可能已经被害了，潘姨就是凶手，而尸体就藏在小雪的房间里，不然他为什么要把房门紧锁。罗杰完全不信，潘姨虽然脾气古怪，但对小雪特别好，不可能会害她。小芝一整晚都没睡着，心里一直想着潘姨可能是凶手的事情。到了半夜，屋外突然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，她害怕极了，赶紧叫醒罗杰。谁知罗杰说只是滴水声，不用管，随后便沉沉睡去。另一边，胡洛也被脚步声惊醒，这次他没有犹豫，迅速冲出房间寻找脚步声的来源。奇怪的是，脚步声明明就在耳边，却完全没看到人影，确实有些可怕。第二天，小芝慌慌张张问潘姨，晚上有没有听到奇怪的脚步声。潘姨神神叨叨说，她不仅听到了，还知道那是小雪回来了，昨晚小雪还托梦给她，说过不了多久她就会回来。小芝吓得跑了出去，而潘姨则露出了得逞的笑容。与此同时，胡洛偷偷撬开了罗杰书房的门，在书桌上发现一盘磁带，放进录音机里一听，里面的内容让他大吃一惊。而楼下，潘姨又有了新动作，他让潘明把小雪的照片挂在显眼的位置。小芝觉得有些瘆人，劝潘姨不要挂。看到照片，小芝感觉浑身都起了鸡皮疙瘩，这个屋子让他浑身都不舒服。接下来的日子，别墅里仍会出现各种诡异的事情，尤其是月圆之夜的脚步声，吓得小芝整晚都睡不着觉。他不敢再住下去，跟罗杰提出要离开这里。为了安慰小芝，罗杰从保险柜里取出一条钻石项链，说是家传至宝。戴上项链之后，小芝的心情也好了很多。晚上，小芝带着项链出现在众人面前，潘姨立马发难：罗杰，罗杰，原来就是你让我走下天。你说什么？罗杰很不理解，凭什么自己拿出项链就成了杀人凶手。潘姨却很肯定，小雪失踪那晚脖子上就戴着这条家传的项链，这是她亲眼所见。回忆起那晚的情况，潘姨气得咬牙切齿。那天晚上，小雪直到半夜才醉醺醺地回到家，罗杰和她发生了激烈争吵，当时潘姨就在楼梯上看着，所以她才这么肯定是罗杰害了小雪。听到这些，罗杰感觉特别冤枉，
那晚他确实跟小雪发生了争吵，因为自己平时工作忙，没有时间陪伴小雪，小雪因此心生怨恨，每天晚上都混迹歌厅酒吧，甚至还背叛了他，这是小雪自己亲口承认的。这也是为什么在小雪失踪后，罗杰并没有去寻找，他一直认为小雪是躲到哪里潇洒去了。当时得知小雪的行为，罗杰很生气，狠狠打了他一巴掌。小雪其实也很委屈，她只是一个普通女人，只想得到丈夫的爱，可罗杰眼里却只有工作。吵完之后，小雪就离开了家，而那条项链早就被小雪摘下放在了茶几上，只是潘姨并没看到。对于罗杰的解释，潘姨根本不信，小雪是她一手带大的，虽然有些刁蛮任性，但品性还是非常好的，绝对不可能背叛罗杰。只是这个时候，小芝也在一旁帮罗杰说话，这下彻底惹怒了潘姨，他举起刀子要替小雪报仇，胡洛赶紧拦了下来。眼看事情越闹越大，胡洛终于亮出了真实身份，原来他是一名记者，之所以伪装成园丁混进别墅，就是为了调查小雪失踪的事情。一年前，胡洛在做一个酒吧失足女的专访，他原本想采访小雪，却发现对方竟是一个富家女，一来二去，两人成了酒友。小雪出手很大方，经常请人喝酒，而他自己每次都喝得酩酊大醉，喝醉之后，周围的狂风浪蝶自然不会少，小雪每次都来者不拒，所以胡洛可以证明罗杰并没有说谎。但小雪去酒吧买醉都是因为罗杰工作忙忽略了他，他因此对罗杰充满了失望甚至怨恨，所以才自暴自弃。这些事情小雪都在醉酒之后告诉给了胡洛，而且他还录了音。不止如此，胡洛还掏出了一盘录音带，正是在罗杰书房找到的那盘，而播放出来的声音就是月圆之夜的脚步声。正当大家以为别墅的诡异事件都是罗杰所为时，他却说录音带来自于潘姨。在之前的某一天，罗杰看到一盘录音带从潘姨身上掉了出来，出于好奇他就拿去听了一下，谁知竟发现是那诡异的脚步声。不过他没有揭发潘姨，而是把录音带复制了一份，原来那一份放回了原处。他之所以这么做，是因为他理解潘姨的苦心，知道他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小雪，所以不愿揭发他。正是因为这样，罗杰听到奇怪的声音一点都不害怕。潘姨也大方承认，别墅里的各种诡异事件都是他做的，目的是给罗杰施压，让他承认杀害小雪的事实。事到如今，所有的事情都拿到台面上说清楚了，但小雪到底去了哪里？她失踪的背后是不是真的有个凶手？如果真有凶手，那个人到底会是谁？是别墅里的人吗？胡洛的身份暴露，也就离开了别墅，但事情并没有因此结束。晚上，小芝又梦见了小雪，瞬间被吓醒，本想下楼喝点水，却看到小雪的房门竟然开着，也不知道她怎么想的，大半夜的，她就这样走进了小雪的房间。更令人匪夷所思的是，她竟然换上了小雪的衣服和假发，戴上妆容，俨然就是小雪失踪前的装扮。正在此时，潘姨走了进来，看到小芝在房间还穿着小雪的衣服，立即就要扒下来。小芝一把将潘姨推倒在床上，慌忙跑了出去。谁也没想到，潘明此时正在屋外，他这次的目的就是要抢走那条价值200万的钻石项链。看到小芝出来，他立即戴好面罩追了上去。就在他追上的那一刻，意外发生了。因为装扮一样，再加上天黑，潘明把小芝误认成了小雪。由于惊吓过度，他意外踩到石头摔坏了脑袋。从医院醒来，潘明已经有些神志不清，眼前好像到处都是小雪的身影。他一句话没说，就这么一直走，一直走，走到了别墅。女佣看到他诡异的样子，赶紧进屋去叫潘姨，而潘明则走到那棵茶树跟前，疯狂刨土。等潘姨赶到的时候，正好看到茶树下一具尸骨被刨了出来，从衣着上看正是小雪。至此，事情终于水落石出，小雪并不是失踪，而是被潘明杀害了。那天晚上，潘明原本就埋伏在别墅外，想抢走小雪的钻石项链，可他没想到小雪竟然把项链摘了下来。更意外的是，在拉扯过程中，小雪竟意外将他的头套扯了下来。潘明一不做二不休，直接将小雪杀害，埋在了茶树底下。后来潘姨让他帮忙调查罗杰，他毫不犹豫就答应了，因为他知道只要把杀人的事栽赃给罗杰，这个家的财产就都是潘姨的了，他自然也能分一份。只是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做了亏心事，
势必就要付出相应的代价。给你一个忠告，千万别惹开豪车的女司机。晚上，一辆奔驰不打转向灯快速冲向路中央，后面的桑塔纳反应不及，直接冲了过去。谁知这一举动竟惹怒了女司机，她猛踩油门，故意跟桑塔纳抢道，就是不让她走。桑塔纳被逼得左右摇晃，一不小心就冲进了对向车道，跟公交车撞到了一起，而奔驰车则加速逃离。事故科和救护车很快赶到了现场，桑塔纳司机重伤昏迷，直接被送去了医院。公交车司机和乘客人人挂了彩，他们拦着老罗不让走，桑塔纳逆行应该负全责。现在司机走了，他们该找谁赔偿医药费和精神损失费？老罗再三保证，警方一定会给大家一个满意的交代，该赔的钱一分都不会少。监控录像显示，桑塔纳是遭到恶意别车才冲进了对向车道，导致车祸发生，所以恶意别车的人才应该负事故主要责任。遗憾的是，天色太暗，根本看不清对方的车牌和车辆型号，只能勉强分辨是一辆奔驰轿车，故乡只能尽力去修复监控画面，争取早日找到肇事的奔驰车。然而还没等找到车，刑警队却先一步找上了门。他们在河边发现一具无名女尸，凶手十分凶残，杀人之后用强剪将尸体毁容，完全看不出长相。之所以找事故科帮忙，是因为死者双腿粉碎性骨折，身上插满了玻璃碎片，很明显是被车撞死的。故乡提取出一块玻璃碎片，一眼就认出是汽车挡风玻璃。不止如此，在死者肩部还提取到一小块漆皮，通过尸检发现，死者应该是在48小时前遭遇车祸，他并没有当场死亡，而是因为没有得到救治，在12小时后流血过多而死，然后有人在他死亡后12小时用强剪毁尸。凶手手段如此凶残，到底是意外撞人后毁尸灭迹，还是蓄意谋杀，目前还不得而知。刑警队希望事故科能先帮忙找到肇事车辆。故乡第一时间分析了死者身上的玻璃碎片和漆皮，最终确定肇事车是一台99款奔驰轿车，这车价值100多万，本市总共也不超过20辆。巧合的是，之前的公交车车祸案，肇事车也是一辆99款奔驰轿车。很快警方就锁定了一台嫌疑车辆，车主名叫张冲，是一家软件公司的老板。刘科亲自上门，却被前台拦住，声称见老板要提前预约，事关人命，刘科也没跟他客气，给他20秒去跟张冲通报一声。20秒钟已经过去了，请你回避一下。你们。张冲这个人态度很傲慢，自称是麻省理工大学毕业的博士，正宗的海归，根本没把警方放在眼里。被问起奔驰车的去向，张冲说2天前就被盗了，他已经报了警。那天他跟女朋友出去玩，半路上吵了一架，后来他独自下车买烟，谁知女友竟直接把车给开走了。没过多久，女友打来电话说车被人偷了，他当时很生气，把女友臭骂了一顿，谁知女友更加生气，也不告诉他车怎么丢的，直接把电话关机了。他到现在都没联系上女友，车丢了，女朋友也找不到了，亏大发了。与此同时的另一边，一对老情侣在树林里约会的时候，发现一台撞烂的奔驰，立即报了警。经过核实，这正是张冲丢的那台车。收到消息后，刘科立即带着他赶到现场。张冲想冲过去查看车的情况，却被警员拦住，并告诉他，这辆车牵扯到一起命案，他不能碰，而且他还得去警局接受调查。得知死了人，张冲一脸震惊，再也不敢嚷嚷。经过故乡比对，无名女尸身上的玻璃碎片和漆皮都是来自于张冲的车，可以确定是他的车将女人撞伤致死。与此同时，刑警队做出了女尸面部的复原图，跟张冲的女友方小明十分相似，最后经过 DNA 比对，证实死者就是方小明。审讯室中，张冲得知死的人是方小明，表现得十分震惊，随后还装模作样地哭了起来，可惜一滴眼泪都没挤下来。想哭是吧？那就等说完了再哭。我告诉你，我们当警察的遇到这样的案子，首先怀疑的就是你这样的人，赶紧趁自己没哭之前把话说清楚了。据张冲回忆，案发那晚两人刚见面，方小明就说要跟他结婚，张冲当然不愿意，自己是海归，还有一家软件公司，不想被家庭束缚。虽然方小明长得比较漂亮，但他们在一起的时间也不短了，早就有点烦了，所以干脆提出了分手。两人爆发了激烈的争吵，方小明大骂张冲是个感情骗子，开口索要20万青春损失费。张冲被气笑了，大骂方小明神经病，你不过是有几分姿色而已，还真把自己当明星了。
20万分手费，干脆去抢银行还快一些。骂完人后，张冲就去超市买盐了。谁知方小明直接把他的车开走了，因为对方电话一直打不通，他干脆就报了警。与此同时，老罗也排查了本市所有的99款奔驰车，除了张冲这辆，其他的在公交车祸发生时都有不在场证明，也就是说两起案件是同一台肇事车，车是张冲的。如果说案件跟张冲没关系，鬼都不信。为了验证张冲所说是否属实，老罗和故乡找到了张冲所说的超市。经过老板辨认，案发那晚张冲确实到他这里买过香烟，当时还说要买外国烟，超市没有。而趁他买烟的时候，那个女人直接把车开走了。张冲骂骂咧咧地追了上去。可怕，这事很可怕。什么可怕？前方200米就是奔驰车与小公共相撞的地。也就是说，方小明开车刚离开超市就与桑塔纳飙车，并导致车祸发生。200米的距离，张冲肯定看到了车祸现场，他不会不管不顾。而方小明闯了祸，也肯定会向张冲求助。正在此时，警局传来消息，方小明在车祸发生的5分钟后给张冲打过电话，这足以证明张冲撒了谎。5分钟的时间，车开不了多远。互相猜测，张冲接到电话后一定会赶过去找方小明，毕竟是100多万的车，再有钱也不会不要了。而根据之前法医的尸检结果推测，方小明是在公交车祸发生不久被车撞伤的，那他被撞的地方应该也离这里不远。看来张冲跟方小明的死脱不了干系。随后故乡二人沿着马路一路搜索，最终在路边的小树林发现了汽车轮胎印，地上还散落着很多玻璃碎渣，不远处还有一滩血迹。老罗立即将情况汇报给刘克。当方小明给你打电话向你求助的时候，你就来到这边小树林，你是害怕他继续向你纠缠，所以你就开车撞死了，以绝后患。不，不是，不是这样的。那你说说看，总得把故事给说圆了吧。眼看谎言被戳破，张冲只能交代事情，车祸的过程他全都看到了。方小明当时太害怕，就把车开到了小树林，然后给他打了电话。他赶到后直接给了对方一巴掌，车是他的，要是撞死了人，他们两个都要坐牢。这一巴掌原本是想打醒方小明，谁知这个女人就跟疯了一样疯狂地撕打他。张冲来了脾气，把他狠狠地揍了一顿。等他倒地不起，张冲就开着车准备离开，可谁也没想到方小明会突然冲出来，悲剧就这样发生了。事后张冲想把他送去医院，可半路他就死了，自己前途无限，不能因为这件事毁了。于是张冲铤而走险，用强碱烧毁了方小明的尸体，然后扔进了河里。他之所以敢冒险，是因为他很清楚，即便是被警察抓住，顶多也就是坐5年牢。刘科承认，如果方小明的死真是意外，张冲只会因隐瞒真相和侮辱尸体判刑5年左右。但以当前的情况来看，警方还是可以认定张冲是谋杀，因为他有杀人动机。据调查，张冲的软件公司是他在美国的前妻投资开的，他就是个打工的，一旦对方知道他在国内的风流债，他的前途估计将会毁于一旦，所以他不能任由方小明胡搅蛮缠。这个时候张冲没有再狡辩，而是掏出一份带血遗书，说是车祸之后在方小明身上发现的，他早就有了自杀倾向。这样的结果让刘科很无奈，以他的经验来看，张冲肯定有问题。故乡突然想到一个疑点，法医曾说过方小明是在受伤12小时之后才死的，可张冲却说他在去医院的途中就死了，难道他们去医院花了12个小时？这显然不可能。这个时候警员送来消息，案发那晚的凌晨2点，有个女人曾通过张冲奔驰车上的电话报过警。救救我，我不想死。方小明被撞伤确实是意外，正当他要送去医院的时候，那封遗书掉了出来，他这才知道方小明早就想鱼死网破。我死之前要把这一切告诉你在美国的臭婊子，让你一无所有，身败名裂。我还要告诉你的父母，他们的儿子有多么卑鄙下流。我死以后会变成厉鬼，躲在你的房间等你回来。尽管方小明极力解释这些都是气话，
但那时候的张冲已经被愤怒冲昏了头脑，他把方小明扔在车里，等着他慢慢死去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他还打电话报警说车丢了，等人死后他就用强奸毁尸，原本一切都天衣无缝，只是他没想到方小明竟然拨打了报警电话。一个死心塌地爱着你的女人在你的车库里浑身是血，黑暗寂静绝望，默默的这样死去，而他犯下的唯一错误直接就被大家嫁给你。法律如果对你怜悯，那就是对所有善良的践踏。善恶终有报，等待张冲的只有法律的严厉制裁。白树，小帅哥，怎么你女朋友在的时候怎么不敢和我说话啊？啊，我走吧，到屋里来吧。这个美女领着小帅哥进了别墅，刚进屋她就立马换上了性感睡衣，手里还端着一杯82年的拉菲，饶有兴致地盯着帅哥，接着她就开始趁机揩油，真舒服。第二天一早，小时工阿丽过来打扫卫生，刚上楼竟发现女人惨死在沙发上，阿丽顿时吓得惊声尖叫，很快现场就围满了警戒线，李队带人赶到案发现场。据当地民警介绍，死者名叫叶小婷，不过别墅的主人不是他，而是一个叫魏千一的男人，也是这个小区的开发商，他和死者的具体关系还有待进一步调查。了解了基本情况后，李队立即对现场进行勘查，法医通过初步尸检判断，死因是左背部中刀直接刺进心脏而死，在现场发现一把带血的水果刀，很有可能是作案凶器。警员小张提取了上面的指纹带回局里进一步检测，根据受伤的情况来看，凶手是在死者毫无防备之下动手的，而且现场没有搏斗的痕迹，房间也没有翻动过的迹象，基本可以排除入室抢劫的可能。难道这是一起情杀吗？很快李队就有了新的线索，在地面上有一块瓷砖，好像是被仔细清洗过，而且警员天明还发现在厕所马桶里有一条带血的毛巾，不仅如此，窗台上还有清晰的脚印一直延伸到屋外。不过房子是在别墅区，平日里邻居们都很少接触，没人能提供线索。李队安排女警大同调取小区的监控，查看案发时间段是否有可疑人员。为了了解具体情况，警方把阿丽带回了局里，提起叶小婷的死，阿丽仍然惊魂未定。她告诉警方自己在叶小婷这里干了半年多，时间段是每天早上8点到10点，平时两人都很少说话。李队问他，别墅里除了叶小婷外还有没有其他人住在里面。阿丽想了想，她偶尔会看到一个男人，40来岁，看上去很有钱，而且小区的物业都听他的，最后一次见他是昨天早上，当时他和叶小婷看上去都不太高兴，好像在争执什么。没过多久，男人就提着一个箱子离开了。李队猜测此人应该就是魏千一，看来他和叶小婷的关系很不简单。此时大同回来了，他去了保安室，在案发时间段小区的摄像头坏了，像这种高档别墅区设备管理应该很注重才对，可这个时间段恰好坏了，未免也太巧了吧，就像是有人故意破坏的一样。如果这是人为造成的，那最有权利做这事的人就是魏千一，看样子他具有很大的嫌疑。李队让小张立刻联系魏千一，奇怪的是小张打了很多电话却怎么也联系不上。据他公司里的人说，魏千一可能是出差了。很快警方就调查到，案发当天魏千一的确预定了早上的机票，不过他并没有登机也没有改签，而是下午才离开的。这样看来，魏千一是有足够的作案时间的，加上他和叶小婷关系这么亲密，却在这个节骨眼上突然消失不见，警方不得不怀疑他是畏罪潜逃。李队立即安排人员严守车站以及各个路口，一旦发现魏千一的身影立即带回局里。没过多久，法医的鉴定结果出来了，有一件事情很奇怪，从死者身上的伤口来看，水果刀并不是凶器，伤口的尺寸更像是军用匕首或弹簧刀，但是现场只留下了水果刀，看样子凶手十分狡猾，企图故意栽赃陷害。就在这时，死者家门口出现了一个奇怪的女孩，她不停地来回踱步，好像是有什么事情。女警小严走了出来，得知她昨晚见过叶小婷，警方连忙对她进行调查。女孩名叫小蝶，她说自己是昨晚刚认识叶小婷的，今天过来是为了还衣服。据小蝶回忆，昨晚她和男友刘松一起在迪厅玩耍，
那是他第一次去这种地方，既新鲜又刺激。正当他们在外面透气的时候，一个时髦漂亮的女人走了过来，此人正是叶小婷。她非常热情，还主动过来搭讪，说小蝶长得挺漂亮的，就是没有化妆，跟这里有点格格不入。说完就牵着小蝶进了洗手间。等化完妆后，叶小婷又提出交换衣服，小蝶觉得有些难为情。叶小婷身上的衣服一看就很贵，但在她的一再邀请下，小蝶还是心动了。一个漂亮的富婆惨死在别墅，经调查发现，案发前她曾跟学生妹互换了衣服。小蝶如实回答，叶小婷确实和自己换了衣服，可她再次出来时，却怎么也找不到叶小婷的身影。正当他们准备离开的时候，叶小婷又突然出现了，说刚刚自己发生了点事情，还拉着小蝶的手，感谢她帮了自己一个大忙。原来叶小婷被一个男人给纠缠了，貌似是因为钱的事情。她之所以跟小蝶换衣服，就是为了躲避男人。说到这里，小蝶又想起她在跳舞的时候确实被一个陌生的男人骚扰过，男人可能是误将她当成了叶小婷。随后小蝶准备回家，她提出换回衣服，叶小婷却说自己家离这很近，可以回去换，顺便去她家里玩。小蝶本来想拒绝，奈何叶小婷再三邀请，还说自己是一个人住，盛情难却，她只好答应了。可男友刘松却死活不肯去，坚持要在原地等她。没办法，小蝶只好一个人去了。到了别墅后，叶小婷就拿了很多漂亮衣服给小蝶试穿，她说衣服都是老公从外地带回来的，因为小蝶父亲是做服装打版的，她就穿了一件离开，准备给父亲做参考。当她再次回到迪厅门口时，男友却不见人影，于是就自己坐车回家了。李队告诉她叶小婷死了，小蝶瞬间就被震惊到了，急忙说自己什么也不知道。李队安抚好她的情绪，让她帮忙联系刘松，小蝶却说从昨晚开始刘松的手机就一直关机，自己也不知道他去了哪里。从小蝶的陈述来看，基本可以排除他的嫌疑。李队认为凶手很有可能是迪厅那个男人，除此之外，刘松突然下落不明也值得怀疑。为了落实他的行踪，小蝶带着李队来到刘松家里。这刘松还挺可怜的，父亲去世，母亲改嫁，从小跟着叔叔长大，提起侄子叔叔也很头疼，他平常都是沉默寡言，十天半个月都说不上一句话。侄子昨天晚上和小蝶出去之后就再没有回来过，至于去了哪里他也不清楚。这刘松的失踪会不会跟叶小婷有关系呢？来不及多想，警方立即召开了案情分析。从目前线索来看，有三个值得怀疑的对象，第一是房主魏千一，第二是迪厅里纠缠叶小婷的男人，还有就是突然失踪的刘松。经过技术部门检测，水果刀上发现了他的指纹，这也就说明刘松一定去过案发现场，即使他不是杀人凶手，也一定是目击证人，说不定能成为案件最关键的突破口。李队下令严查各个车站与路口，在最短时间内找到此人。第二天一大早，局里就接到消息，在机场发现了魏千一。面对询问，魏千一大方承认了他和叶小婷的关系，两人只不过各取所需，男图色女图财，自己平常工作忙，也就偶尔去别墅。李队问他们最后一次见面是什么时候，魏千一如实交代，是前天早上九点半，他没待多久就走了，本来是要去机场的，可是临时有工作要处理，就取消了机票，之后就在迎宾酒店开了间房休息。警方立刻对他的话进行了核实，他没有说谎。随后魏千一就准备潇洒地离开，李队叫住了他，并让大同调查酒店的监控录像。听到这里，魏千一瞬间紧张了，连忙表示自己全部都如实交代。前天早上叶小婷把他叫了过去，想让他给一个剧组投资500万，还说只要魏千一投资了，自己就可以当主角。魏千一当场就拒绝了，自己本来就只是玩玩，可不想在他身上花这么多钱。但是叶小婷却不依不饶，于是他便借口出差离开了。到了晚上，他在迎宾酒店休息了一会，准备回别墅拿件换洗衣服，不成想刚到门口，就看到叶小婷挽着一个男孩子进了屋。当时魏千一并没有着急进去，而是在门口等了10分钟，准备上楼抓个现行。可当他正要开门时，就听见里面传来了争执声，随后就看到男孩失魂落魄地冲了出来。他觉得很奇怪，于是就小心翼翼进了屋，结果刚上楼就闻到一股刺鼻的血腥味，然后就看到叶小婷浑身是血的躺在沙发上。因为害怕惹上麻烦，
他没有报警，而是快速逃离了现场。但是在离开前，他隐约听到厕所有动静，不过当时太害怕，没敢前去查看。他还告诉警方，监控坏掉只是意外，绝对和自己没有关系。李队暂时相信了他的说辞，安排天明盯着他，在案件调查清楚前哪也不准去。漂亮富婆身穿性感睡衣惨死别墅，经调查发现他的私生活十分混乱，案件牵扯出多名男性，警方决定一一排查。小严根据李队的吩咐，正在死者叶小婷家里蹲守，果然不出所料，一个电话打了进来。电话里是一个自称导演的钱姓男子，他向叶小婷索要一套房子，还有50万现金，说只要钱到位就给他安排角色，并且还威胁叶小婷，要是做不到的话就饶不了宋广志。小严立即汇报了信息，由此看来魏千一没有说谎，叶小婷的确想当电影明星，50万现金外加一套房还真是舍得呀。这时李队立马联想到，杀害叶小婷的是一把军用匕首，而军用匕首可不只是旧货市场上有，剧组也会作为道具使用，说不定叶小婷的死和这个剧组有关系。根据钱姓男子提供的位置，李队来到了剧组，将导演钱斌和副导演宋广志带回了局里。面对审问，钱斌承认剧组确实有一把军用匕首，可这匕首一直没用过，至于叶小婷的死他浑然不知，还有上午的那通电话是钱斌跟他早就讲好了的，只要叶小婷拿50万投资，那剧组的女一号就是他的。宋广志也连声应和，自己什么也不知道。正在案件一筹莫展的时候，警方收获了意外惊喜，在火车上发现了刘宋，不过在抓捕过程中他意外受了伤，被送进了医院。此时的刘松像是受了刺激一样，嘴里不停地喊着，小蝶救我，人不是我杀的，说话更是语无伦次。随后李队立马将小蝶带了过来，毕竟现在小蝶是他最信任的人。可刘松面对小蝶依然是神志不清，看上去不像是装的。几天后在小蝶的细心照料下，刘松终于慢慢地恢复了过来。警方立即来到医院问话，据刘松回忆，那天晚上之所以没有和小蝶一起去叶小婷家，是因为有些不好意思，不过他悄悄跟在他们身后，见小蝶进屋后他就一直在外面守着，直到小蝶坐车离开他才出现在门口。可没想到叶小婷看到他以后一点也不意外，反而把他拉进了屋里。刘松向叶小婷表明了来意，因为自己家境贫寒无依无靠，他想问叶小婷借钱做生意，以后就能够自力更生了。叶小婷没有当面拒绝他，而是让他给自己削个苹果，这也就是为什么水果刀上有他的指纹。叶小婷还说，你想赚钱其实用不着去做生意，你只要乖乖的听我的，也就是说全心全意为我服务，我呢就会给你很多钱。好家伙，刘松还只是个学生，哪见过这种场面，他吓得起身就要离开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自己现在已经是骑虎难下，叶小婷威胁他，要是现在赶走就报警说他私闯民宅。无奈刘松只得乖乖就范。正在他一筹莫展之际，叶小婷突然大叫一声，然后就没了动静。刘松抬头一看，只见一个男人站在两人身后，手里拿着带血的刀子，而叶小婷的衣服上全是血。这场景吓得刘松撒腿就跑，由于受到了太大的冲击，他一时不知道如何是好，便坐上了火车。好在他还清晰记得那男人的长相，那人就是在迪厅骚扰小蝶的男人。随后警方找来了与本案有关的所有嫌疑人，让刘松对他们进行辨认。刘松一眼就认出了宋广志，称就是他杀的人。有了刘松的指认，警方立即对宋广志进行审问。见事情已经暴露，宋广志承认了杀害叶小婷的事实。原来他和叶小婷本是同居关系，俩人谈了好几年，他在他身上花了不少钱，可叶小婷认识魏千一后就无情地将他给抛弃了。宋广志心里气不过，就向叶小婷索要分手费，不然就把他们的事情告诉魏千一。叶小婷无奈只得照做，这也让宋广志发现了生前之道，接下来就是他无休止的索取。后来他在剧组升职了，为了以后的发展可以更好，他又一次找到叶小婷，让他给剧组投资，还承诺女一号给他。叶小婷很爽快地答应了。可就在那天晚上，叶小婷突然又改变主意，说不能投资。听到这一消息，宋广志气急败坏，
于是就偷拿了剧组的军用匕首，想要吓唬叶小婷。他一路纠缠他到敌厅，可是没过一会，叶小婷人就不见了，而他的衣服却在另一个人身上。宋广志在敌厅找了一大圈也没见到人，索性就来到别墅。为了不被叶小婷发现，他从洗手间的窗户爬了进去，没想到一上楼就看到叶小婷正和别的男人缠绵在一起。当时宋广志的脑子就不受控制了，他悄悄地来到两人身后，趁叶小婷不注意直接一刀扎了下去。等到刘松逃离现场后，宋广志才清醒过来，他拿起桌上的水果刀伪装成作案凶器，然后用抹布清理了现场。正当他在厕所洗脸的时候，突然听到外面有脚步声，只得赶紧把毛巾扔进了马桶，然后从窗户逃了出去。至此，案件的真相终于浮出水面，等待宋广志的必将是法律的严惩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女人千万不能仗着自己长得漂亮就胡作非为。叶小婷最终落得如此下场，跟她自身原因也脱不了干系。